好，我们现在来学一下这个文字，看看我们怎么做呢？首先我们先来去找一篇文章，随便找一篇文章，随便找一个新闻好了，新闻。然后呢，这个新闻可以是中文，也可以是英文，所以我们就到那个 Google 新闻好了，就要找一个。我觉得啦，就是比较好一点的新闻，至少是。不过台湾好像都没什么好新闻哦。啊，有没有哪一个是好一点的新闻？这也是不好，我喜欢什么一天百三。有没有哪一个什么运动选手什么？哦，好，那个财经啊，科技好了。随便找一个科技，苹果新系统 Hi Siri，前面部分可能都我做哦。好，我们先来看一下哦，这一篇文章，前面这篇文章，我们先内容先复制，复制好之后呢，建议放到什么地方去？放到记事本。为什么放到记事本呢？放到记事本主要原因就是因为原本它是网络的文字啦，可是接下来这个内容的部分，一样重新复制，好，会把一些那个网络里面有很多空格或者是一些不好的东西啊，稍微过滤一下。接下来我们要到一个地方，就是这里面是不是很多字，对不对？假设我们不知道这个题目哦。不知道这个题目，好，不过这里面可能要注意一下，这两个英文单字要保留，其他通通不用，其他通通不需要保留。好，那我们现在来去观看一下哦，直接把刚那一段文字呢，我们现在要去做断词，断词，因为我们去看那个 word cloud，来看一下什么叫 word cloud。这种东西，文字云，好，这就是文字云。我们可以从中去了解什么呢？例如说，假设这篇新闻它主要在讲什么事，越是重点的，它应该出现次数越高嘛。那我们文章是不是它都是连续的字？所以我们要先做一件事，断词，就是变成说，例如说了，美元是不是一个词？然后接下来这个费德里吉，这是一个词，然后呢，这个免费是一个词，然后呢，开始是一个词，这样可以了解哦。那这个。软体呢，也不用各位写了，中研院已经帮各位都写好了，而且事实上我也都是到中研院那边去做断词的。我们用的是医学，我们全部就是，比如说我们想要找出来到底最近这3年哦，例如说什么癌症跟什么是有关系的，好，类似这样子的一个调查。好了。那我们接下来我们就去找断词，中文啊，我要中文嘛，对不对？我不要英文，然后断词，而且要线上的工具。不用，不用找图片了。好，第一个，中文断词系统。然后这边是不是有一个叫做线上展示？他说这边一定要帮中研院做一下广告，就是中研院啊，中研院那个 Silica 这边 Silica，OK。然后接下来呢，他已经处理过了300多万篇的文章。好，那我们就把刚刚在记事本里面的这个词选到复制。
那个新闻的内容复制，然后接下来贴回去刚刚这里面的段词贴上，然后送出，然后接下来选什么？包含未知词的段词标记结果。好，这边是不是有很多很多的词了？那他就会把什么中央社，如果你自己去断也可以啦，请你想一想，假设100篇新闻你要做到天荒地老了，这样知道吗？我现在只是告诉你说有这个线上工具，然后假设你今天调出来近3年来民众关心的交通议题，关心的卫生议题，好，这样大概可以了解哦。好，那我们现在就来看一下哦，这些内容，这些内容它已经帮我们都断词断好了，复制，复制，然后贴到第一个工具是 Word。为什么呢？因为只有 Word 可以做一件事情。好，所以我就先打开 Word。好，直接做贴上，很单纯的只保留文字。好，请稍微注意一下哦，我给各位看一下，有看到很多这个框框吗？这代表什么？全形空白。好，正因为它有这个全形空白，所以我就把这个全形空白呢全部转换变成什么？这边只是一个全形的空白哦，变成更多里面的段落标记，全部取代。是的。好，接下来呢，这边结束了。这边结束了，这边我要去做什么事情呢？把它全选，工作加也很方便嘛。然后要丢回去到 Word， 啊，因为没办法，这边字词的整理，所以我要再打开 Excel。打开 Excel 之后，把刚刚的内容直接贴上，直接贴上。贴上之后啊，贴上之后，各位要稍微注意一下哦。像这个六月很重要，2017年也很重要。可是如果你看到是阿拉伯数字2，这就不重要了。好，那所以在这个地方，你稍微知道，像这个 A， 我要拿掉的，这个 FW， 我要拿掉的，我只留什么？只留这些 N 开头的。就是名词，不晓得各位了不了解。当我们在做字词分析的时候呢，我们通常只看人名，人名知道啊、哦。所以呢，我们这边就把这些词我们先断开好了。怎么断开？直接在这个地方，我们去做资料里面有一个叫做资料剖析。用分割符号，下一步，其他左刮胡，然后完成。好，那接下来我们排下去好了，排下去。好，所以常用底下排序，像这些我都是可以删掉的。然后这个英文啊，因为不多，可是稍微注意一下，我只留 N 开头的，好。等一下，这边好像排序没有做得很好，先把这个空格删掉。删除。算排下去。好，像这些东西都是可以删掉的，这些东西
全部都删掉。好，接下来呢，接下来我们再按照这个来排，我只要 N 开头的，好，所以像这些啊，这些都是可以删掉的。请问一下，这是不是都是那些英文的名字？然后后面都是因为翻译，所以都会出现中文，所以没有关系，删掉真的都没有关系。那各位，我说只要保留两个英文字，一个是 hi， 一个是 c zero， 是不是 ？s 开头的 zero， 好，所以这是可以删掉的，删除，然后到这边。删掉，其他的全部都删掉，对不对？什么也啊、语啊、可啊，你分析出来这些语助词没有用嘛？对不对？好，我只要 N A， 这就是断词很重要的地方。好，那这两个是因为那个名称，好，那个系统的名称你不能删掉。然后接下来呢，从这些字里面是不是有 N 开头，好，一直到什么，这边有一个 NF， 然后接下来还有这些什么，好，全部这些都可以删掉，后面都是一些动词也是可以删掉的。但是如果说假设像免费这种就很重要了，好，那我们先全部都删掉好了啦，可以吗？这个棋也是可以删掉的，这些好，这两个都可以删掉。其中你看，我是不是都只有留下这些 N 开头 N A？ 好，接下来我要给你们的只有这个档案，所以呢，我特意的把这个名称，一个叫做什么，叫做词好了。这应该是它的属性。好了，我等一下呢就给你们，这是第一篇，等一下我还给你一个林志玲选副总统的一个什么，就是一样的做法，好，一样的做法，所以呢我暂时就先把它存到我的第一页。这个档案我就叫做一个新闻，然后准备去找 paste money， 好，第二个范例，然后直接储存，可以吗？我只是前面断词的部分，我想跑好多软体跟你们比较无关，我就不请你们动手做了。如果你有兴趣，你还不如去看一看那个，随便找一篇新闻，然后丢到这个中研院。然后看他能不能真的帮各位段子透过找到段词这个系统，然后点选线上展示，然后把那一段文章复制贴进去之后，你就可以去找到那个很好的一个段词的情形。好，请你们现在自己去玩一下，我们顺便下课休息10分钟。首先我已经给各位就是有一篇新闻，好，用刚刚的方式来去做这篇新闻是什么，等一下我们再来看。好，例如说我们现在就先做这个新闻 Taste Mining， 好，这一个首先呢，我们例如说在这里本来已经有了这三张资料表，对不对？如果我们想要再增加其他的资料表格，我们就继续用取得资料，取得资料里面当选什么 Excel。 好，接下来呢，我放在这个第一次列机底下我建立的这个资料夹下面有一个叫做新闻 Taste Mining， 然后点选开启，点了开启之后，我只有一张工作表有资料。好，那不管这里面是什么，反正选到这个工作表一再点再入，这样我们就会多了一张资料表，叫做工作表一。这工作表一里面呢，
其实我那个时候也没有设定栏位名称，所以它就叫 column 一。里面是什么内容啊？各位看一下，这个工作表一就是很多个词就对了。好，那我现在要把这个词换成报表的呈现，所以呢，首先我先打勾这个 column。好，在这个资料表里面呈现人权，好，大选女性。可是通常我会希望把它出现几次呈现出来，所以这个时候呢，我是不是可以直接把这个 column 一呢 ？column 一，例如说应该要在新增，好，所以再丢到这个值里面。然后把这个值改成计算次数了，因为一个是单一的内容嘛，一个是出现次数，然后由上往下来去看一下，好，就是这个出现一次，这个出现三次，这个出现两次之类的，好了，接下来。我们工作表大致上产生是这个样子，就知道里面有多少个词。那稍微注意哦，这个工作室跟工研院本来就不一样嘛，好，它代表它词分的还不错，好，那就提供给你们参考一下。我们等一下在这个地方再画出文字云，所以请你先把资料叫进来。第二件事，请你做好这张资料表。这张资料表的特色就是，刚刚那个词那一栏放进来，而且要两次。然后，请把第二次改成叫做计算次数。好，这样连 count 多少次也不用算了。来，请你们动手做一下。好，我们现在来看一下。因为在这个地方呢，我们现在要去画这个 word cloud， 就是中文翻成文字云，怎么做呢？这边是不是有点点点，点点点，然后汇入自定视觉效果，因为这叫视觉效果嘛，我们等于是说加一个视觉效果，加文字云效果，点它，然后接下来他说注意汇入自定视觉效果，好，点选汇入。那请各位哦，就是选到这个 Word Cloud， 点一点二点九，然后点选什么？开始做的。他说已经顺利的汇入了，确定。看得出来这是云吗？好，然后这中间应该是一个 W， 所以就是文字云。然后接下来呢，刚刚是不是做到这个地方，我们直接点它拉宽一点，我们看一下它这边改了什么。刚刚记不记得我有两个，那个一个是那个词就是文字，对不对？还有一个是次数，所以其实你看到这边你应该会大概知道什么意思。有看到林志玲，她是最大的，对不对？就是林志玲的新闻。接下来呢，是跟政治有关系的，跟社会有关系的，什么新闻啊？跟总统、副总统选举跑不跑啊？对不起，选举两个字动词被我删掉了。这件事情很单纯，你直接点刚刚使用的这个工具就可以做到这件事。那这边你总要知道一下它是怎么做的。首先它其实我刚刚只有两个数值，一个是什么？蓝一的话它就直接变成一个分类，好，就是文字的意思。另外一个 value， 另外一个数值它就变成蓝一的计算。好，这我想应该没有什么很大的问题。所以从这篇文章里面，他大概就是在讲说，哦，林志玲，然后他可能去选那个
副总统的一个热门的一个参考人选什么之类的。好，这样知道我在讲什么意思哦，就换你们动手去做咯，很单纯，请你使用我刚刚给你的这个工具。好，请你们动手来去做一下，这就是文字云。好，那我们现在就把这样子一个内容稍微缩小一点，随便动一下，感觉就有差别了，对不对？好，我们现在哦，在这个地方，我们当然再继续来观看一下哦，第二篇新闻它的一个文字云。所以怎么做呢？取得资料 ，Excel。好，我的第二篇新闻开启了，然后接下来一样点选这个工作表一，再入。所以这边是不是有看到这个刚刚是林志玲那一篇新闻的内容？先最小化，接下来是第二篇，所以里面是不是有一个 column 一，就是那个词？然后接下来再把 column 一搬到这里面。好，这个 column 一计算次数，计算次数，然后排序一下。接下来呢，就直接点这个云嘛，文字云。所以你看到这里面最大的三个字，这个苹果 Hi Sierra 系统，有看到啊？就是这个2017年今天是5号吗？我不晓得，反正这边有看到2017年6月5日登场，类似这样子的一个事情。那这个东西是什么呢？它是一个电脑软体。然后由谁这边只有一个人名嘛，大概就在讲这个人来去发表的吧，可以吗？所以其实如果一篇新闻，以前我们是不是都先看标题再决定，要不要继续看文章内容？透过这个方式有一个很大的好处，就是从这些字出现的频率，我们来决定，就是说这篇新闻跟另外一篇新闻，就是以这个词频出现的频率来去算关系。新闻跟新闻有一个叫类新闻，反正就是一堆的应用啦，都等着各位来去好好的思考。好了，那我要讲结论了。这怎么做智慧？各位，你现在其实只了解了一个视觉画图而已哦，知道吗？你现在只知道了一件事，就是很单纯的一个画图工具的展示，就是叫做一个视觉效果，文字云的视觉效果，你会呈现了吗？而且只有呈现一篇文章绝对不够的嘛，那你就想办法把前面的部分变成一万篇文章，一万篇文章是不是有更多的词？然后呢，就有的出现200次，有出现150次，有出现10次之类的，然后是不是可以画出来也是这样子一个结果，对不对？那你就要开始想智慧咯。好了，那请你们先动手做完这两章，然后你要去想智慧怎么做。